梦兰，找我有事。啊。苏公子，可否进去说话？啊，快进，快进，快，坐这儿。我这一觉醒来，日落西山在，本就恍然若梦。 方才见你，还以为是在梦中，一时竟缓不过神来。公子便当是在梦里吧，也无妨。梦兰这个时候来，是不是有事儿与我说、啊？就不能找公子闲坐一刻，闲聊几句？这几日咱们连声帮忙。 本来就怕打扰你，可是哪一次遇见你，不想与你多待一会儿啊？公子可有酒？酒。有的有的，他们正送来的杏花酒。既然你兴致这么好，咱就喝杏花酒吧。听说是收了好几年的春水酿的。 之前我还特意藏起来，还怕金兄偷走。也不知金兄现在如何了。等他回来，这酒要多少有多少。今日就你我。 不聊别人，我来谢过公子厚爱。那我就与梦兰以心换心。当真是酒不醉人人自醉。每次见到你。 都像多喝了几盏杏花酒。梦兰从未喝醉过。

不对，木兰，木兰，究竟怎么了？木兰是公子的恩，无以为报。木兰只想成为公子的人，有何不可？木兰，你把我当什么了？ 你以为你做了这些，帮我们之前的所有就能一笔勾销了？可是，在你眼里，我是跟其他男人一样，可我要的不是这些，要的是情投意合、情之所至。这样做，不仅是看清了我，更是看清你自己。